放大孩子视野，记录孩子观点，一起来看 My Camera。 我说两位啊，你们没有跟阿公阿嬷一起生活过呢？我有，因为从小从3岁开始就都是阿嬷带大的。对，就是可能假日啊，或是平日的时候就去公园走走这样。那现在还是也住在一起。人家说跟阿嬷带大，好像台语会比较溜。你们家是用台语沟通吗？对，阿嬷就是国语台语交杂在一起讲。哦，原来如此。那宜心你呢？我也有，像我们家之前也是跟阿公阿嬷一起住。但是后来我们有自己跟爸爸妈妈出去住。过一段时间，但是爸爸妈妈因为工作还是太忙，就有点忙不过来，所以我们后来又搬回来跟爷爷奶奶一起住。高雄的宝来国小呢，有一群同学，他们发现呢，有一些阿公阿嬷呢还蛮孤单的，他们就做了一些很暖心的事情，我们一起来透过纪录片来看看吧。My Camera。这个红太酸，幸福天一天嘛。讲好听，啊，就大家足放心的啊，就食饱就伫遐开讲啊，在讲好听，透动啊，讲八点遐讲话，讲大水来啊，讲大溪，大水灌起来无来过啊。佳节是每个家庭团圆的日子，因为爸爸封单让许多宝来的家庭面临长期分离的考验，接上年轻人口的外流，使得团圆是种奢求。面对灾后接踵而来的重建工程，这些宝来大宝贝们的心灵也需要重建。这时有一群志工带着老人开始徒手打造烧纸角文化共享空间。在台湾最早的时候，是大家心情足不足的啦，讲这老伙仔不欢，这老伙仔对老伙仔无法当做工作，就爱做开工啊。阿廖。来家了，阿廖后就办年久办这老人活动，阮就常咧，若要创什么年节，还是要办什么活动，阮去这良田啦，阮嘛来这斗五庄啊，来跳这土脚子，嘿啊，啊来这斗捡的安尼菜花，安尼石头，安尼，啊嘛真好耍啊，嘿啊，有足济人个，嘿啊，足济人，啊老伙仔安尼，大家安尼开讲安尼，吼足趣味。小朋友的陪伴，我们要一起学怎么包粽子。
家一起的家庭，到跟国小是一个社区性的家庭，然后一起过节庆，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棒的事情。好吃，什么味道？粽子的味道。我们邀请到的来宾呢，是来自于高雄宝来国小的同学，我们掌声欢迎他。自我介绍一下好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宝来国小的陶以诚。以诚呢，在这个影片当中，我们看到了他记录了一群阿公阿嬷呢，大家同乐啊，包粽子啊，唱歌跳舞。我可以问一下，当初你记录这一个活动啊，它是一个什么样子协会所举办的活动呢？就是宝来人文协会，然后他们办的活动。啊，主要原因就是为了让，就是阿公阿嬷就是都能聚在一起，这样子。因为我刚刚其实你影片里面有提到说，这些阿公阿嬷平常就是都一个人待在家里面，对，因为风灾的关系，然后年轻人们都出去了，然后所以这个人文协会就把大家聚在一起，对，然后有个活动啊，唱歌跟跳舞，对。哦，所以这个就是你拍这部影片的动机吗？但其实就是因为。主要是因为要拍，那个宝来在八八风灾前后的转变。就是阿公阿嬷从可能家人们都聚在一起，然后风灾之后大家都离开了，对，然后离开之后呢，透过这纪录片我们看到了他们有很多一系列的活动，这样。那我刚刚在影片当中有看到你跟那些阿公阿嬷相处起来都很自然，你们一开始是认识的吗？就是有的认识，有的不认识啊。像影片一开始就是有一个阿嬷，我们都叫她赵师母，因为她就是她老公是在学校当那个老师。哦，就是你们学校的老师的太太。对，所以你叫她师母。对，然后她就是人很亲切啊，我们见面的时候，她就会跟问我们一些生活近况这样，气氛很。马上就热烈起来。对啊，就其实你在记录他们，然后他们也反而也很关心你们这样子。那你觉得你跟他们相处起来是什么样的感觉？就是像有的第一次见面，可是当他跟你聊天起来，你并不会觉得很尴尬。对，那以诚，你是一个人完成这一部片的吗？对。那在这过程中应该会遇到一些困难吧？像我们当天就是要包粽子，所以我们就是我要包粽子，然后包到有一个进度的时候，我要跑去就是拍摄这样子。哦，你要边拍粽子，对，然后你也要边包粽子，对，然后阿公阿嬷有的很热情啊，那个多加一点啊，那个要少放一点啊，这个要怎么绑？所以其实是真的很热情，然后在这个社区里面的阿公阿嬷大家一起的活动。那在拍摄过程当中有没有遇到什么特别感动或是很有趣的事情？就是因为我们就是我跟老师而已，然后老师就派任务给我说，我就是要去找 YouTube 的那个没有版权的音乐。然后因为音乐就是要配合情节，对，然后所以就找了很久，然后终于找到了，然后就松了一口气，就很感动，说哦，找到了。那以诚，你拍完这部影片有没有什么不一样的收获？就变得更有耐心了，因为我们是要，就是我跟老师而已，所以我就是有时候就是我要自己一个人去听，然后上字幕，有时候就打字慢，然后所以你要很有重复听，如果。打就是影片过了，然后你没有打完，你就必须要
拉回来又要重新听，然后去打。哦，是一个不一样的收获，训练自己的耐心的一个活动就对了。嗯，这个影片拍摄的时候呢，其实拍完后面才是真正忙的地方开始的，像你剪接也是你自己要处理的，然后还要上音乐。影片里面看到那个配的 OS 旁白啊，我也觉得你讲得非常非常的好哎。嗯，对啊，你也试很多次吗？老师想的，对啊，老师想的，就是因为如果忽然讲不好，就是要重来这样子。其实呢，我们这一次呢，透过了这个影片，让我们了解到了，其实有很多的长者阿公阿嬷呢，待在家里是蛮孤单的。那我们台湾呢，其实是一个高龄化的社会。嗯，我们透过了纪录片呢，让我们知道了，其实有一群人是需要更多更多人的孩子，或者更多更多人来陪伴。那今天非常谢谢宝来国小的以晨，来透过影片告诉我们这个故事。我们先掌声谢谢他。接下来还有什么内容呢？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一信，你们学校有福利社吗？有啊，但只有卖便当跟制服。那你们呢？其实我们学校没有，不过现在学校的福利社好像越来越少了，而且啊，规定只能卖营养的食物，像是牛奶跟玩具。听说以前的福利社还有卖零食呢。对啊，有个时候肚子饿或嘴馋的时候，真的很希望学校有一间像便利商店一样方便的福利社呢。嗯，不知道其他学校的福利社状况怎么样，我们有请各地的住校小记者帮我们调查咯。现在请一起来看看校园大调查。为什么？因为可以买到自己想要的东西。喜欢。为什么？因为可以买到很多东西。不喜欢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不要花太多钱。喜欢。为什么？可以疯狂的购买东西。不喜欢。为什么？太多了。我不喜欢有福利社，因为那边有卖垃圾食物，有些孩子买了之后对身体会不健康。如果是有的话，我会想要有社福利社，因为这样的话我们饿的时候也可以去买点东西来吃。是我很希望学校能设福利社，那样子我们有时候上课到很晚，我们就可以到福利社买一些饼干来吃，让我们不会那么饿。我希望学校可以设有福利社，如果我们没有带学用品的时候，可以不用请妈妈送来，可以在福利社买。那我也不想学校有设有福利社，因为小朋友会去乱买东西吃，然后会造成肚子不舒服，也会为我们学校带来很多的垃圾。我希望学校会办福利社，因为这样下课才可以去那边玩。我希望学校盖福利社。为什么？因为这样子我肚子饿的时候我就可以去吃，而且还可以去那里逛街。我是不太希望，因为我怕办了福利社之后，就是老师会开始规定说，就是每人来学校只能带多少零用钱去消费，然后到时候规定就会变得很多很麻烦。你梦想中的福利社外观长什么样子？里面又是什么样子呢？我觉得外观像树屋，然后里面卖我喜欢的东西，比如说像关东煮还有冰棒。我心目中的福利社外观长得很普通，但是里面很好玩。你要搭电梯上去，溜滑梯下来，里面有火锅，还有冰淇淋，还有关东煮。我觉得应该是 7-Eleven， 就是外观。里面是什么样子？就是有很多柜子，然后还有一些冰箱，买一些饮料或是一些零食。我们发现大多数的小朋友都希望学校盖福利社，但是盖了福利社对我们的生活有很大的影响，例如会制造出很多的垃圾。对啊，而且有一些食物对我们身体有很大的负担。对。
哇，看完这则报道，真希望学校也能让我们自己设计梦想福利社。对啊，除了福利社以外，我也想自己设计厕所，把它变得很梦幻呢。这样子你可能在建校之前就要参与建设了耶。哈哈，也是。不过如果是小记者陈乃竹的学校的话，可能要回到120年前了耶。哇，他的学校年代这么久远哦。对啊，不知道这么久的学校到底有什么特别的地方，现在就跟着我们一起去看看吧。小记者现在来到位于桃园市中壢区的中壢国小，明年即将迈入110周年。在这百年老校四周有许多历史建筑和传承，现在小记者将带领大家一起参观这些古迹。首先我们来到中壢区的中平故事馆。一章哥哥你好。好。您曾经也当过中平故事馆的馆长。是。那我想请问一下，我们中平故事馆是如何成立的，以前又是住什么人的呢？中平故事馆在最早是在日治时期，约末民国19年的时候，当时的用途是提供给公务员的宿舍。回归国有之后，就委由桃园县政府的文化局做管理。在民国99年的时候，我们跟文化局争取登记成为历史建物。在104年的时候呢，我们就正式把它定名为中平路故事馆，并做开馆。从一个历史的建物变成一个地方的文化馆。现在我们来到中壢国小校园中操场旁的水泥制大象，不知道这只大象伫立在这里多久了。那么呢，中壢国小现在已经有120周年的历史了。我想这头大象什么时候来到学校呢？应该是在林旺大象从缅甸进入在台湾之后那个年代。台湾有很多的学校都在校园里摆满了大象的雕像或者是溜滑梯。最后我们来到中壢国小后面的中壢医院。这一所中壢医院是政界名人吴伯雄的老家，是这座巴洛克式建筑中记录着吴家百年的家族风华。请问一下，这是不是古董？还有这是怎么来的？好，这两件呢，严格说起来不够古啦，但是我们对现代人来讲，形式算是比较传统。这个你看到这个照片，1929年，我的爷爷跟奶奶结婚的时候，阿公阿婆结婚的时候，阿婆的嫁妆啊。那这个呢，这个比较特别，就是你看这两个镜子呢，它其实，看起来就有一颗一颗圆圆的，那其实摸起来它是平的，在当时来讲算是当时的技艺工艺上面算是不错的工艺，现在当然很简单了。那这个是它的一个特色，像这个环都是以前这种，你像老的厨房啊，老的钥匙孔啊，这些都是现在的人比较不会用这样子的钥匙孔啊，或者是这个拉环啊，这个还是很有味道的。每一样古迹都有丰富的文化和艺术价值，等待着我们去探访、去欣赏、去体验，更需要大家好好的珍惜和爱护。我觉得校园环境对于我们学生来说真的很重要哎。对啊，毕竟我们一天大部分的时间都花在校园里头了。对啊，而且现在的校园环境又是我们学生自己打扫，有时候那个厕所没有扫干净的话，就会又脏又臭，害我都不敢进去。为了让大家有良好的乳厕环境，台南慈校举行一个很有趣的美化厕所比赛哦。哇，听起来很好玩哎，那我们就赶快一起去看看吧。嗨，各位小朋友，每到下课时间，你们会先去做什么事情呢？是不是很多人跟我一样，都会赶着先去上洗手间？但是我最怕洗手间又脏又臭了。但是慈济小学的厕所很不一样哦，这里的小朋友从1年级就亲自学习打扫厕所，现在就让我们一起去看一看这里的小朋友都如何打扫厕所的吧。扫厕所要擦洗手台的时候，我最推荐的用具就是这个靠近海绵，因为它只要沾一下水就可以把水垢任何脏污擦得一
干二净，只要稍微沾一点点水，挤干之后慢慢的擦，你就可以把它的水垢擦得干净，让洗手台亮晶晶。刷马桶的时候还有擦马桶的时候，大家很容易忽略非常多的细节。马桶要清洁的时候哪里很容易被忽略呢？像是这里还有马桶的底座。现在我们只要用科技海绵把这些小细节擦干净，这样马桶就会变得亮晶晶咯。还有这里底座有时候也会淤积非常多的灰尘，所以也要把底座擦干净。就是呢，我们现在用肥皂水刷地板，因为地板上有许多的脏污，我们要把它刷掉。地板上有很多别人不会注意到的污垢，但是我们为了要把厕所变得更干净，所以要认真的刷那些污垢，就是还没刷的，就是已经刷干净的。请问你们用什么用具最好刷地板？牙膏。那你们觉得你们觉得刷地板行不行？因为这是等于原来要不要做事。那你们已经刷了几天了？两个礼拜。我们的厕所因为是每节，其实每个人都要进去使用，所以我们希望通过这一次的这个评比，希望大家能够非常重视厕所的一个整齐干净，让大家有一个很好的如厕的一个空间。我觉得美化厕所呢，它这边走进来整个都很干净，然后又有一种香味，然后呢我们旁边还有一个静思语，像这句心看什么，心美看什么都美，所以我的心很美，看你们一定更美咯，所以观众朋友们一定都很美，谢谢大家。哇，看完同学这么辛苦的打扫厕所，我都有点舍不得用了。是啊，所以我们在使用厕所的时候要遵守厕所的使用规范，才不会辜负打扫同学的辛苦。以下是台南慈孝住校的记者王宇桥、汪之荣的采访报道。接下来还有什么样子有趣的内容，我们一起拭目以待。 My Camera， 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